来，朋友们，最新到店一台宇通的 C533大额头 C 型的依维柯 3.0T 柴油发动机，8速自动挡。这个车仅仅行驶了1万多公里，超级的新。上方外置遮阳棚，4路监控，外置置物板，还有户外的柴油灶。哥们，这个车新车啥样它啥样，后备胎、倒车影像、倒车雷达全部都有。L 型沙发卡座，小桌板一降可以拼成一张床。上方小吊柜，额头大床，1.5米乘以2.2米的双人床，带有天窗，非常通透。多功能的方向盘，3.0T 柴油机，8速自动挡，大屏导航，主副驾驶，气旋座椅，副驾还可以旋转。翻上去之后是一个大电视，微波炉，4路监控显示器。这个车配了840安时的锂电，1200瓦太阳能板，3000逆变器，空调，洗手池，下方都是储物柜，还有上下双开门的冰箱。后纵置双人床，睡2个人，上方都是小吊柜、外推窗。卫生间空间也是超级的大，进口马桶，洗手池、淋浴花洒、梳妆镜，上方换气扇，外推窗，超级的新，仅需要30多万的价格。有哥哥们喜欢的可以私信我。